好，欢迎来到国风剧场。乐队的海边这档综艺节目的定位是美食加音乐，走的治愈路线。嘉宾阵容是郑秀妍、于文文、刘恋、赵梦、张天爱、张丽6位。这6位姐姐在浪姐中的表现都是给观众留下过很深印象的，而且互相之间都有交集，关系也都不错。俗话说得好，3个女人1台戏。现在一下子聚集了6个女人，节目的热闹程度是可想而知的。在首期节目播出之后，观众的评价声音还是比较不错的，可以说是好评不断。不过，当第2期节目播出之后，大家的评论有所变化，节目的口碑也开始下滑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到底是什么原因让节目的口碑翻车的呢？乐队的海边高开低走原因多，节目组过度干预最为致命。第一，观众的心情。作为浪姐的团综来说，乐队的海边这档综艺还是占了浪姐很多便宜的。虽说节目已经收官了好长时间了，但团综录制的消息是在浪姐播出的时候就传出来了。换句话说，观众对姐姐们的团综一直都是抱有期待的，只是节目迟迟不播出而已。现在团综终于播出了，而且还是在另一档团综停播的情况下，观众自然是要站出来支持一下的。说的再直白一点，浪姐就是乐队的海边最好的宣传，首期节目收视率自然不会差。当第2期节目播出的时候，观众就不看浪姐的面子了，大家会从节目本身去分析，看这档团综到底是不是值得一看。观众的期待值拉得越满，后期的节目就越不好做，稍有不慎就会口碑翻车。第2，没有大厨。作为一档美食类综艺，做饭是最大的问题。咱们就拿最长寿的美食综艺中餐厅来说，上一季没有大厨有多垮，难道这还不能说明问题吗？乐队的海边非但没有大厨，6位姐姐的厨艺还都很一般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姐姐们根本就无法支撑一家餐厅的正常运营。不会做饭，试营业的时候一团糟，这种画面会让观众看得很开心，但这只是开始，要是后期还是这样的话，观众就不会买账了。现在2期节目过去了，姐姐们在餐厅经营这一块还是一团糟，这就有点让人尴尬了。这种综艺必须要乱中有序才好看，如果说每期都把各种乱当成卖点的话，那势必会翻车。第3，音乐部分有点不过瘾。一方面，因为节目时长原因，这一趴只准备了4首歌，这样的数量显然是让人看得不过瘾的，可以说刚热了场就结束了。另一方面，4首歌中只有1首乘风是观众想听到的。不管是在什么时候，回忆杀绝对是一个杀手锏，尤其是在浪姐已经收官这么长时间的时候，要是再唱直接会让观众感动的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不管是数量还是质量，这个赖都没有达到观众的心理预期，节目自然是会高开低走。第4，没有王子璇。当初在浪姐的时候，王子璇的表现虽然很一般，但他和张丽的 CP 还是有很多观众磕的。如果要是能把王子璇也请来当嘉宾的话，那这条 CP 线也是可以为节目增加很多看点的。除此之外，王子璇和郑秀妍的关系比较好。对于郑秀妍这个外国人来说，录制真人秀自然是关系好的人越多越好，这样才能彻底打开自己，能够碰撞出来更多的火花。第5，节目组的过度干预。首先，没挖到奖也照样给。在这期节目中有一个挖宝环节，相信大家也看出来了，姐姐们根本就没有挖出来，但节目组还是把食材给他们了。其次，安排顾客，这次一共有3桌客人，而且他们是同时到达的。如果要是真实的顾客，那又怎么能做到一起来呢？很显然是节目组安排好的。一共就3桌客人，2桌客人上菜快，1桌客人上菜非常慢。要是真实顾客的话，早就生气了。但这桌客人并没有什么脾气，显然是剧本安排好的。作为一档真人秀来说，最重要的还是一个真字。如果要是节目组过度干预的话，那节目就会变得非常假。第1期的节目为什么好看，还不是因为够真吗？正是因为节目组的过度干预，现在的真人秀才变得越来越假。真心希望节目组能快速做出调整，要不然这档节目不仅是会高开低走，甚至还会持续走低。大家觉得呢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